横南腰三字诀。我们是小神人，我们是小神人。操练过神生活，往上操练过神生活。神属性借人性，神属性借人性，写出来往外。有恒心能恒久，恒心能恒久，斜前方。不避难，挡住的把它推开。受难为，肯受压，上下压下来。能耐压，左右两边压进来。荣耀神，上跳起来。好，来一次。我们是小神人，操练过神生活，神属性借人性，写出来。有恒心，能恒久，不避难，受